我想慢慢慢慢慢慢和你慢慢慢慢慢慢靠近，慢慢慢慢贴近你的心。我会想着想着你的声音，把你把你把你抱紧，爱你的每一秒全都很甜蜜。龚总，哎，我要带你去个地方。这些话都。夏暖，你要出门吗？那个，我回来再跟你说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祝我们老纪以后高官厚禄，高瞻远瞩。就是不知道我这种高不成低不就的，以后会不会高攀不上？快歇会儿吧，我来晚了。小暖，之前的事儿让你难堪了，对不起啊。没事的，我明白，是我不好意思才对。我应该早一点告诉你，我喜欢苏晨的。是他眼拙。对对，都是我的错。来。祝你们幸福，师兄，祝你在美国学业有成，一切顺利。嗯，您的账单请看一下，那边的先生已经替您结过账。兰叔，爸，你怎么了？看起来好累。暖暖，爸爸想拜托你一件事。
你问问苏晨他们家，能不能把城东那块土地转给我们？那是苏晨妈妈留给他唯一的东西，对他来说很重要的。你把苏晨的公章拿出来，偷偷的把这份合同给签了。再说了，我们又不是不还，你是他喜欢的人，暖暖，现在只有你能救爸爸了。欣然，嗯，你最近在我爸公司工作，有听他说过公司遇到什么情况了吗？我在分公司，总部的事我也不太清楚。什么交易？都是交易。我就记得前些年你生意场上可是没有给我留半点面子呀。哎呀，借你钱也不是不可以。老爷，你学一声狗叫，叫一声20万，叫啊，又不会玩不起吧？啊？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又是牛排又是红酒的，这么隆重？苏晨哥哥，我想毕业就和你结婚，好不好？不太好。为什么？傻瓜，因为求婚是男人应该做的。全世界除了你，我谁都不想爱。全世界只有你，能让我心跳澎湃。愿和你在时光里和生命之外，永远都不要分开。全世界除了你，我谁都不想爱。这一生尽全力将缘分的花